你是人吗？这个是什么动物啊？镜头把你给拍大的，绝对不是你本来就那么大。你看这个身材。怎么啦？肚子饿了吗？好，躺下。很好。来，那握手。握手。是握脸，是握手，好手来，喂，哈哈，我这么快呀、哦，来，好好好，我练有，我练有，我练已经健康了，看、啊、衣服脱掉了，蛮快就长了、哦，阿虎哎，握手，阿虎握手，阿虎握手，好的好的，你们三个哇，全部聚在一起，就这个时候最团结，最爱爸爸了，吃饭吃饭，太可爱了你们 ，Hello， 干嘛挡我的路？你想抓抓吗？你到底想抓抓小孩吃吃啊？我不是懂你嘞。来，来摸摸。好，来抓抓。对，来抓抓。抓抓。原来你是想抓抓，你可能只是想抓抓，不是想吃吃吧？是这样吗？结果一直让你吃，原来我误会了。啊，阿虎啊，你这个是一个大鼠吗？这个是什么动物啊？你好宽哦，阿虎啊，你真的很宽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身体一定是镜头的关系，对，镜头把你给拍大的，绝对不是你本来就那么大，绝对是，绝对是，我放心多了，都比我的大腿粗了三倍了吧，太可爱了啦，阿鸟喂，晚安啦，阿虎，阿虎应该是为了陪你哦，是吗？他可能会跟你躺在你的身上哦，要心理准备，好晚安，因为伤不舒服，所以直接睡我的床，我睡地板。可以啊，我要先工作。他有跳上去吗？哎，怎么是 Olen？ 是我睡那边 ，Olen 好像没有上来过。不舍得换了姐姐之后，他就靠近了。没关系，陪姐姐睡啊。啊，阿虎也来了，他觉得很好奇，好奇怪，睡在这里的人的味道什么不太一样的。哎呀，亲下去了，你明明就没有亲我，他平常嫌我臭啊。阿虎，你平常嫌我臭哦，跟姐姐就那么的近。他很想摸摸吧，真的是好可爱哟、喔！看来三今天不好睡了，跟紧紧的阿虎，姐姐去哪就去哪，当撸猫，他会不会误以为已经天亮了啊？还没哦、喔，先换你睡楼下，要画一张图，所以要让阿虎当你的闹钟，是这样吗？哎、欸，阿虎现在太早了，啊。姐姐希望你可以晚一点再教啦，明天早上再教他好不好？觉得很奇怪的，怎么每天都不一样的人陪他睡，好可爱哟、喔！阿虎啊，你到底是你是人吗？是一个小宝贝呢，有没有没有？姐姐的宝贝，你早上可以去教他啊、喔、哈，可以教他起床哦、喔，肚子饿的时候。这时都饿怎么办？你看这个身材，太可爱了啦！全家都吃得开的阿虎。